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8月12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81篇，列王纪上卷17章第1节到16节，以弗所书第5章第1节到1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光明中。基督徒的生命就如同出埃及的以色列人和埃及人一样，他们需要为这个生活来选择，是要跟上帝的光明，还是要跟随偶像的黑暗。因为呢，人若离开上帝，就进入了黑暗，就必要自己去面对所遇到的环境和困难。即便上帝保守看顾并赐福他们以色列人，但是他们仍然是经常的离开上帝的道路，去拜偶像，违背了上帝。以利亚预言旱灾即将发生，这是记载在列王纪上卷17章第1节到16节的经文。有一个先知叫以利亚，是基列的提斯比人。他对亚哈王说：我指着我所尊崇的上主以色列上帝永生发誓，以后的几年内，除非我祈求，天不下雨，也不降霜。上主对以利亚说：你离开这里，往东走，到约旦河东边的基利溪附近藏起来。你可以喝溪里的水，我已经命令乌鸦送食物到那里给你吃。以利亚听从上主的命令，去住在基利溪旁。他喝溪里的水，乌鸦每天早晨和傍晚都送饼和肉来给他吃。过了一些时候，因为天不下雨，溪里的水都干了。于是上主对以利亚说：你到西顿附近的撒勒法去，住在那里，我已经吩咐住在那里的一个寡妇供养你。以利亚就到撒勒法去，到了门口的时候，他看见一个寡妇在捡柴，他就对他说：请给我一点水喝。寡妇要去拿水的时候，以利亚喊着他说：也请带一些饼给我。寡妇说：我对永生上主你的上帝发誓，我没有饼，只有罐里一把面粉和瓶里一点橄榄油。我到这里来捡柴，是要带回家去，预备仅有的一点食物，给我们母子都吃。那是我们的最后一顿饭了吧？以后只有等着饿死。以利亚就对他说：别担心，去做你的饭，可是要先做一小块的饼来给我，然后用剩下的做饼给你的和你的儿子。因为上主以色列的上帝这样说：一直到我上主降雨的那一天，罐里的面粉用不完，瓶里的油也用不尽。寡妇就去照着以利亚吩咐的做了。他们大家都有足够的食物吃，并且吃了好些日子。正如上主借着以利亚所许诺的，罐里的面粉没有用完，瓶里的油也没有用尽。上帝告诉以利亚不用担心，顺服上帝的带领，就必得到水喝，喝到饼和肉吃。不但如此，上帝差遣一位寡妇来供应以利亚先知。但是事实上，
这一位寡妇并不赴约，就如同那个时代所有的寡妇一样，他们更是只剩下一餐可以吃。上帝借着以利亚为他们母子带来了赐福，使他们的油面粉能够源源不断，因为上帝的恩典赐给了他们生命的光，不再活在生活的黑暗中。基督徒领受了耶稣基督，就成了上帝所爱的儿女，那就因此就必须要来学习耶稣基督，要活在耶稣基督的光明中。以弗所书第5章1到14节，保罗劝勉基督徒，他说：你们既然是上帝所爱的儿女，你们就必须效法他。你们的生活要处处表现爱心，正如基督爱我们，为我们舍命，作为馨香的供物和祭品献给上帝。至于那些淫乱、污秽和贪婪的事，在你们当中连提都不可提，因为你们是上帝的子民，你们也不可以说淫秽、愚妄和下流的话，倒要说感谢上帝的话。不可怀疑他的淫乱、污秽和贪婪的人，绝对不可成为基督和上帝国的子民。不要让任何人用空口说白话来欺骗你们，正是为了这些事，上帝的愤怒要临到他悖逆的人的身上。所以不要跟这些人来往。你们原是在黑暗中，可是自从成为主的信徒，你们就在光明中。你们的生活必须要像光明的人，光明结出一切丰盛的果实，就是良善、正义和真理。要明辨什么是上主所喜悦的事，不可做别人在黑暗中所做的那些无益的事，反而要将这些事情揭发出来。他们暗地里所干的勾当，连提都不可提，因为都是可耻的。当一切的事被公开出来的时候，真相就显露了。因为凡显明出来的就是光，所以诗中这样说：醒过来吧，睡着的人，从死人中起来，基督要光照你们。在没有认识基督之前，人们活在黑暗中，接受了基督的救恩之后，活在光明中，更要活出像在光明中的人，因为光明结出一切丰盛的果实，能够分辨什么是上帝所喜悦的事。诗篇81篇，要向维护我们的上帝欢呼，要歌颂雅各的上帝，要唱歌，要打鼓，要用竖琴和弦琴弹奏美妙的音乐，要在初一15日吹号庆祝。这是给以色列的律例，是雅各上帝的命令。他在出生攻击埃及的时候，把这个命令颁给了以色列人。我听见有陌生的声音说：我把你肩上的重担移去，我使你放下装满砖块的篮子。你遭难的时候呼求我，我救了你。我从风暴中的隐秘处答应你。我在米利巴水泉边考验你。我的子民啊，听我的劝告吧。以色列啊，我多么希望你听从我。你绝不可侍奉外族的神，不可敬拜我以外的神。我是上主你的上帝，
我从埃及带你出来，张开你的口吧，我要喂饱你。但是我的子民不听我的话，以色列不服从我，所以我任凭他们顽梗，继续他们愚妄的行为。我多么希望我的子民听话，我多么希望他们服从我。我要迅速击败他们的仇敌，征服所有敌对他们的人。恨我的人要屈服在我面前，他们要受永恒的惩罚。但是我要给你们最好吃的麦子，让你们享受野蜜的美味。感谢主拯救我们出黑暗入光明，求主帮助我们追求行在你的光明当中，也求主使用我们成为照亮别人的光，使我们都得帮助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